阿林在吗？他在手机店。哦，他在手机店。对。嗯，有没有我的快递？还没到啊。还没到。今天明天会到吧？你这里有没有好一点的好一点的冰箱和洗衣机啊？在哪里？有好的吗？有。冰箱和洗衣机是吧？啊。冰箱是单门的还是双门的？双门的好一点吧？有双门的吗？有什么牌子的？牌子的啊？那个美菱的。有美菱的。洗衣机呢？超市里面看一下，洗衣机有三星的，还有这个牌子新到的。哦，三星的可以，三星的可以。对，这个是新到的。那个等一下我去，梅大哥要打赏拜英洗衣机还有冰箱，我先来老乡安宁老板这里来了解一下情况，看他的店里面有没有啊。上次娜娜买的一个电视机是在他这里买的，给了非常优惠的价钱啊，一个三星的电视机。质量还可以啊。啊，对。上次在这里买的电视机，粉丝们一致好评啊，说这个价格非常优惠。我跟这个老板娘了解了一下，他们这边订卖比较少，就是主要是批发。对，样品没怎么摆。哦，没怎么摆样品。去仓库拿，对。一般都在仓库。等一下我他带我们去仓库拿。PK 哥要来装修我的直播间，他这个我来找一下有没有装修工人啊。主要是电工，问一下阿林老板的店。哎，你这里有熟悉的这个电工吗？有，应该有。你能够到时候给你的电话号码。现在我又用啊，现在可以吗？你认识他吗？手机上翻一下，认识。以前我那个建房子的时候都是找他的。哦，可以，你帮我问一下他看，有一点活。那我把电话给你哈，你自己可以跟他联系，还是我帮你联系？你帮我联系一下嘛。阿年老板来老挝20多年了，生意做得非常大，还有3家店，然后还有很多的其他的生意啊，是一个大老板。还有在这边买了地，建了房，借用了一个别人的名义，一点灯，拆一点灯，主要是还装个窗帘啊，打电锤啊之类的。好。好，那谢谢你了。没事。好。不客气啊。好。我们这里今天停电哦，现在拜英过来了，我要带他去买电器。梅大哥赞赏他的电器，梅家嘞？今天我们这里停电，停了几个小时了，还没来电。刚刚我们看到那边还在抢修。他这个他们怎么来的？骑摩托车来的？啊？他们骑摩托车来的？婆家ไปใส่ละ婆家不เห็น婆家家เธออยู่เฮือน婆家家比ละ婆家42啊让噻啊，这个拜英的妈妈非常年轻哦。哎，没叫隔壁来，没隔壁来。他没叫来。ไม่ลืมว่านั้นแต่ไม่ใช่ว่าประมาณ30 ปี31 ปีเนี่ยไม่ชื่ออะไร说这个忘记自己的出生年月是很多老挝人的一个特点啊。很多人说他自己是哪一年出生的都忘记了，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啊。摆吧，摆点的吧。摆。啊，大哥，那我们先去买点东西，你们就在这里休息啊。没有电的麻烦了。啊，对，没电麻烦，你们在这里休息啊。没事。好。你要去。好，我们就先去了啊。
现在我带拜英还有他妈妈来到安林老板的店里了。我们现在去仓库吗？你要全自动的还是那个半自动的？半自动，你跟他说一下，看他们要怎么样的。我们现在来安林老板家里了，这是他自己买的第一间的房。这个也是你的东西吗？这是我弟弟的。哦。从这里开始呢，从这个地方开始。从这里都是你的。全部是的，对。有800多个平方是吧？有800多平方。连地点这个房子一共15万美元。不止喽。不止啊。地的话，差不多吧，18到20吧那样子。哦。快买来给来，我跟你讲。这些是你的货。这是我弟弟的。这是你弟弟的。放在一起。你这还是你家里舒服啊？狗在这里，吃了一个狗包包。是啊，我看到你老婆发了微信，发了朋友圈。搞得脏死了。蚊子。双份的洗衣机，没事，它不会咬人的。你这个仓库很大啊，这货很多。他们都怕这只狗了，刚刚是那狗宝宝。那狗很乖的，不咬人，真的不咬人。他们就是住在2楼。都爽汤了，汤料。直接用那个。其实我以前买洗衣机也没经验，买的那个全自动的不方便用哦。其实只能买半自动的，没有自来水的话。多少钱？18公斤310万。18公斤310万。18公斤好大了哦。那太小了，用杀东西，因为洗衣服包。我们以前买的都12公斤、13公斤，要不要有必要买个18公斤的吗？18公斤，他写的18公斤，它是不是很大的？他这边就是，还有就是美林的是那个全自动的，全自动的，它这个也没有自来水，我也觉得是没有自来水不好用。那就买他们这种算了，那个18公斤的。都保1年的，保1年的。对，都保1年。啊，多少钱？310万老弟。310万。2缸的那种。这个价钱都是可以少一点吗？反正没事嘛，300万也可以嘛，无所谓嘛。这老弟也不吃钱。好，那就300万吧。冰箱嘞？冰箱你看要双门的还是单门的？冰箱有那个美林的吗？有美林的应该有吧，我看看。没有灯啊？对，我灯没装灯，因为用的少。看一下吧。有美林的吗？对。单门还是双门？双门的。双门的。双门的有小的嘛，小的这个也不贵啊。好。这个也只要有大点的吗？300多万了。有大的吗？双门的这个可以。这个也可以，这个蛮好的。300多万。就拿给我们国产美林的吧。这个个小一点，多少钱？我来看进价了，这个东西反正350万老弟。350，也少一点嘛，也少一点嘛。没事，多少10万老弟吧。好。你送货。还送？好，可以。那就拿这个。就拿这个吧。工人没过来。那我帮你抬一下。没事，你看。做出口的都是中国品牌，做出口的他做这边的牌子的。好。一共多少钱？一共640万。好。拜英帮忙抬一下。要送到拜英家里去。它这个性价比比较高一点啊，比那个小西家里还有娜娜家里是便宜了几百万。他们那个加起来是900多万吧。叫什么名字？我忘了。哪个小工？这个。
这个叫拜英。拜英是吧？嗯我是拜英对吧？嗯拜英啊。啊，对。เมื่อวานนี้ก็ยังเห็นก็ลือแล้วนี่นะ 他叫小工回来找狗啊，他赶着去送货。这个640万你数一下。行，你数下就可以了。嗯，行，你数下就可以。OK， 走吧。好。 阿宁老板是非常的讲义气的一个人啊，他对我这边是帮助非常大。我也一点小生意也照顾一下他的生意。对。现在阿宁老板已经把洗衣机和冰箱送到拜英家里来了。阿宁老板的丰田皮卡。 他们过来谈一下。搞成这个泰文，还搞了泰文。对，出口的都是这样。哦。现在冰箱也抬过来了。可以。好的，好的，好。大家他们去宴席去了。拜英啊，家伙等你买的谁吧？cho ông má. 这边的货。 Cũng thế, cho ông mà đi. 是啊，我上次在洗车的时候碰到一个妇女买凳，我看久了也不好意思买了2条，结果发现也用不上，就是拿到拜英家里来了。后来他也不在家，我们就直接放在他家里了。那个阿伯说，他说上次我们带过来，没有人在家里。好像是在市场买的，是不是？在加油站，在洗车一个洗车店那里买的。好像是在一个店里面，我看了视频，我好像看了，我好像没拍视频，我拍了那个视频吗？拍了一点点素材。婆家被谁了？婆被被饭了。哦，这个来他家里5、6趟，从来没见到他爸爸。婆家落吧？我的老婆。落thế，那录个眼或者落了，对吧？还有5姊妹啊，还有4个弟弟妹妹，加上他5姊妹，加上爸爸妈妈，没动的。没动phải to nông lắm。哦，不就我。我们把洗衣机、冰箱打开来看看。哦，这是洗衣机，半自动的洗衣机。这个我也是以前没有经验啊，更加买那个应该买半自动的更加实用。它一边是洗的。这个上面也有泰语。这个更实用。这个洗衣机还是蛮漂亮的。我这个服务好吧？我这个服务好不好？服务非常到位啊！谢谢阿宁老板啊！哎。我们国产的美菱冰箱，在老挝很受欢迎。这2层的冰箱。好，就拜了，拜拜。谢谢mấy tắc cơ thì xây tôi sẽ không hay coi OK。啊，好了，我们现在就回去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吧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再见。